哎，我们要出去了，你们如果有上楼的话，记得关灯、关风扇，还有关电视。OK。记得记得记得，关灯关灯关灯，关风扇关风扇关风扇，关电视关电视关电视。求笨的，你们烦嘞，要这样啰嗦嘛？是哦，关灯就关灯了，讲这么说什么？是哦，本来都个北明灯。今天有病是吗？发烧是吗？哦，一定很重要，要说三遍。哦，很重要，要说三遍。你也烦你也烦你也烦。每天都看女生，你全马上，我跟你分手了。难受，想哭，你为什么要说这种话？哎 ，Bryson， 听说你今天学了一首歌哦。哦，对呀。我们要听。我的宝贝，宝贝，给你一点甜点，让你今夜走旁边。我的小鬼，小鬼，逗逗你的眉眼，让你喜欢这世界。哇，真的是六六六。哇，听到我的耳朵都怀孕了。我的耳朵也怀孕了。哇，你们要去哪里哦？今天是情人节，但是带他去买名牌包包，好料啦。为什么没带我去？我要去嘛。滚开啦，我才不要再这大个的电灯泡出门了。你就好咯。是啦 ，NJHL。哎，真的不懂我们呐。期待期待你的表演，加油！本来以为自己很美，自己很性感，非常的瘦，可是在我们眼里还是非常的肥。还有钟声东，今天非常的帅，而且非常的壮，今天陪我们一起看戏耶！好，觉得可以？我觉得不行。我觉得其实可以。我觉得不行。我觉得可以。我觉得不行。我觉得其实可以。不行。我觉得可以。不行。哎，哥哥哥，你们要翻了，我的头很痛啊！来 ，Brenda， 你给几分？我觉得白痴分不能再高了。哦，刚刚我从小便回来的时候啊，好多男生看着我，一定是觉得我很漂亮。真的假的？他们是不是看到你很肥？看。是啦，肥婆少臭美啊，看你不代表很漂亮啊。让人家当是猪啦，要煮你来吃嘞。我不觉得呢，他们一定觉得我很漂亮。我有一次，唉，我也是醉了，醉了醉了。宝贝，你最近不是学一个新的空翻吗？等一下看，你看一下可以吗？棒棒棒哒，你真是棒棒哒！这都是强强的。好的，看好不好吃。哇，宝宝肚子好饿，但宝宝不说。宝宝好可怜啊，但是宝宝不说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宝宝呢。哎，宝宝觉得你们很烦嘞，但宝宝不说。宝宝很伟大，对吧？但宝宝不说啊。宝宝宝宝。宝宝来，宝宝去。哇！
水，如果不要的话，我晚点再问哦。Angel 要落雨水喝，这是南宋项目。听着海浪的声音，轻轻追着你的脚步，头发闪闪发亮，将快乐紧紧拥抱，把寂寞全都丢掉，手牵手奔跑。听着海浪的声音，轻轻追着你的脚步，头发闪闪发亮，将快乐紧紧拥抱，把寂寞全都。